生老师看多了啊。哇，这个老师，我叫你叫什么名字？哎，我叫爱因斯典。爱因斯典，我不许你这么说。为什么？因为老师以前有头发的时候，很多人都说老师长得像吴亦凡，长得像吴亦凡，吴亦凡。预备。我好害怕，我第一次开枪。我看到这个老师的背影，好像似曾相识，好面熟。这位工友先生，我想回宾馆。美术课跳什么舞啊？美术课为什么要跳舞？这是谁啊？各位同学，欢迎来到我的美术时间。我是你们的美术老师，是不是似曾相识？啊，这是那个平衡感的大考验。Yeah, you got it, you got it. Come on, come on, man.应该烫，放倒啊！学同学，发芽发芽，咦，给我小心一点，小心一点。我们这一队都是非常厉害。你往那边看一看有没有人。慢摸手紧点不行吧？不行太高兴了，真的很累。我同意了，很好用，请看。表情很难看。